跟着老冯去吃肉。今天咱们找一家北京最难找的菜馆，七寻八找。我没想到这么难找的小馆，这个点了还能排队。胡同里边咱转悠了半天，进院又转悠了半天，确实有点难找。这个真正是验证了这句话，酒香不怕巷子深，说的就是这样的店。咱俩呢简单一点是吧，老板推荐有三道推荐菜，其他的菜呢咱以后再来尝啊。小馆鸡里棒，这个肯定是虾仁，而且还是带皮的。怎么陷入沉思了？我在考虑是说实话呢还是高情商呢，是吗？电炒灶炒出来的菜你很难吃到炝锅的这种锅气的味道，你要是炒菜要是烹汁的话，即使你不炝锅的情况下，叭叭叭一烹汁的时候，它锅气味也能吃出来。这个呢是熬汁，虽然说做法吃不出太细的感觉来，除非是像我这样又下厨又经常吃的就能吃出来。这个菜的脆感外焦里嫩，小甜酸口，这味儿找的没毛病。受制限于什么？就是你厨房里边制作的条件，你用燃气炒灶和电灶它出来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炭烧味鲈鱼，选好的鲈鱼宰杀完了之后腌制一个底口，挂上粉子下油锅炸，炸透炸脆，这个也不用烧也不用烤，炒好的一个油汁啪往上一淋就行了。我听下来你这个步骤没有碳的关系啊。确实跟碳没有太大关系啊，就是咱主要是尝味道。首先这个鲈鱼选的非常新鲜，嫩滑的感觉还是有的。人家说的炭烧味儿，没说是炭烧，炭烧味儿我可以不用炭，但我出来的感觉呢有点烤鱼的这个意思。你看这个巧妙就巧妙在这儿，这个菜呢是他在下午开餐前准备的，来一个炸一个，炸完之后一烹油汁走，现炸。对，现炸，这个是最关键的。所以说这口感保持的非常好啊，它这汁儿上呢油香味儿非常好，没有这么大的水汽，而且汁儿淋上之后还不影响它的脆度。这个菜创意挺好啊。浓汁泡饭，它应该是用浓汤略微的呢收一下汁儿，或者打一些芡泡这些饭啊，是比较挂口的。买的现成的浓汁儿，这个就是什么现在市面上流行的这些预制菜里边这种浓汤啊。所以说这个菜呢显示不出做菜的实力，但是人家这料给的真的是特别足啊。素鱼翅、鱼肚、花椒、香菇这么一大锅，人家是用什么取胜了？量大实惠，价格合适。你咋吃出来它是现成的？我能不讲吗？我非要问呢。你忘了咱是干嘛的吗？做好这一锅浓汁是需要时间和功夫的，我从这里边没吃出来厨师的耐心，这就是很快速的。第二呢，从汤变成汁儿，而且是浓汁儿，你在调味的时候汤呢需要人为的去调和，小火慢慢收是一种，还有一种是什么，需要慢慢的去打一些薄芡，这个是直接倒进去加热，东西往里边一搁，外来的食材根本就没跟汤融合到一起，分离着呢。为什么这家店这么多年轻人对这儿趋之若鹜？人营销做得好，第一食材新鲜，第二人家厨师发挥的稳定，没有燃气这个条件，我人可以用巧妙的用其他的烹饪方式来规避掉了。他做菜我没感觉出多高多绝，但是人经营上绝对是有绝招的。最后一个就是人家的定位很准确，他知道多少钱能让这些人接受，这是最厉害的。我说直白一点，这就是当下所谓的网红店的流派。他算网红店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不敢肯定。但是说呢，人家选的就餐目标，包括年轻人就是心里边的价位，他们都已经摸得很准。那如果从美食的角度上，您推荐吗？这个呢，我也推荐给年轻人。年轻人呢，对这种味道呢，他是接受的。年轻人的接受度更广，是吧？年轻人接受度没有说像我们老饕这么挑剔。我们对工艺上的要求它是一个综合分，年轻人呢包容性更强，
行，语言艺术，滴水不漏。